哎，你忙啥呢？锅里还有肉呢。咋的？你又是在梦里给我做的呀？你是不是听不懂的人语啊？你说的也不是人语啊。一起吃，有肉呢。哎呀，哎，先吃这个。我现在真是给你惯的没边了。哼，有肉的呢。信你啊，我连盘子影我都盼不着啊。这日子跟你过得啥劲啊？瞅你那损出，瞅你那损色。不听我的，等着吃亏吧你。听你的，都吃不上饭。炸！听你的。烦死了。你别笑。这辣酱拌馒头一样好吃。要做一个专业的演员吗？啊！我看你能得意到什么时候。拌上这辣酱也太香了。嗯，我这辣酱给你吃都白瞎了，给你吃更白瞎。姐妹们，这款辣酱你们拍了没有啊？收到的姐妹都说好吃。它呢，平时可以拌米饭、拌面条，搭配肉类、包子呀、馒头啊，当做蘸酱啊，都是非常好吃的，并且是很下饭的。它呢，就是用香菇和剁椒制作而成，吃起来香而不腻，辣而不燥。现在呢，19.9块给大家发10罐，满满的一小箱啊。还送两个盖子，两个小勺，如果吃不完的呢，可以用它盖起来，特别的方便。需要的家人们左下方去拍吧。啰里吧嗦的说那些啥用，好吃还用你说？有道理。水吧，这包子这么好吃，你咋一个都不吃呢？你咋好意思说的呢？哼。你吃饱没？来，再吃点啊。你这时间点赶得挺好啊。我吃饱了，你把手机端上来了，你挺会呀、啊！我今天又不把你休了，我给你一个姓。有本事再给我说一遍。